武帝是怎么败光家产的？公元前119年，汉朝与匈奴在漠北大战。陛下，打仗可老花钱了，花多少钱算我的，趁年轻敢挑大的。好的，咱这次打算出多少兵马？20多万人。没有马吗？我给忘了。还有14万匹马。按出厂价，一道战斧1000，一把剑7000，一匹战马150000。哎呀妈，光物资都得226亿钱。咱大汉一年财政收入不才40亿钱吗？放心，我加点厚。那再说说吃饭，一个兵一天干饭2斤，20多万大军一个月要吃掉1200万斤粮食，你有吗？放心，鸡腿不够，咸菜就。最后漠北之战大胜，汉武帝一开心，奖金就发了50万斤黄金。大家分分去买好吃的。算下来，这场仗至少花了276亿钱，而他在位54年，有40多年都在打仗。到了晚年，国家都快震破产了。哎，别打了，再打裤衩都买不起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乾隆，今年刚登基，谢谢谢谢大家，第一次以皇帝的身份过除夕。我也好奇年夜饭都有啥，先看看凉菜。我天，有五香羊肉、五花肉、卤鸡、蒸鸭，这厨师一定是处女座。你看这小鸭马得多齐。再看看热菜，有八宝鸭、葱椒鸭子、燕窝挂炉鸭子、燕窝芙蓉鸭子、燕窝冬笋鸭汤、万年老酒炖老鸭火锅，不得不给厨师点赞，我就好燕窝和鸭子这口，年后加薪。哎呦，最后再看看点心，龙眼金枣、白樱桃、腰果梅干、葡萄干，嘿，还有我爱吃的鸭肉包子。不得不说，乾隆过年鸭子遭罪。对了，应该还有主食，主食吃啥？鸭子馅青饺子。哎呀妈，真香！我是程小丽，祝大家虎年大吉，春风得意。李世民为什么最能打？首先，他出身就不一般。曾祖父是李虎，外曾祖父是宇文泰，妥妥的武术世家呀！不装啊，我摊牌了。然后早熟，别的小朋友在玩泥巴、爬杆、骑马、耍剑、读兵法，这孙子兵法都是干货，注意断句，加上勤奋，还未成年，他剑术已经登峰造极，漂亮。其次，做事果断，17岁就随洋地，说干就干；19岁反隋炀帝，说反就反；28岁称帝。说弄就弄，先干我哥，再弄我弟，最后把我爹给软禁了，漂亮。最后有领导力，他手下的门神魏征、李靖、程咬金，这些人可不好惹，没点魄力你可 hold 不住。我们的关系情同父子呀，谁是父，谁是子？快看，选手有陨石。收藏手办什么最重要？安全。怎么确保安全？挖个坑，埋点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。我说的是个伟大的泳坑。我的泳坑首先要挖5米深，第二长的时候再建10道土墙。建啥墙呀？直接割的，多省事。开啥玩笑？我有7000多个手办，没有墙，随便哪只倒了，这不 BBQ 了？完了。而且。有了墙，像江鸡油、军力油、鬼射油等11个兵种就都有了家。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帮到忙。最后在土墙下铺青砖和浮木，浮木上装立柱，立柱上装方木，摆满盆木后再铺上席子，盖上土，数个1、2、3、4、5，兵马俑就能入坑啦。大家排好队啊，别入错坑啊。没想到2000多年后这盲盒被你们给开了。汉文帝为什么那么节俭？因为当时的汉朝经历500年的战乱，缺钱缺人，急需发展。那咋整？先解决人的问题，肉刑和连坐制这些拉低人口的制度，现在废除。哎妈，终于能和我外甥划清界限了。接着提高生活水平，人头税、地租这些拉低年收入的，统统打折。乡亲们，这块地现在打5折了。我多种几亩地都对不起这折扣。最后以身作则，他衣服破了拿补丁，新房跑车不稀罕，谁敢送礼物就处理谁。陛下这关保生，你看看老百姓都吃的啥。来人，关起来。陛下，每到春天，汉文帝还带头下地干活，我先出食物，你们随意。凭借汉文帝的睿智，汉朝变得强盛，也给汉武帝开疆拓土攒足了本钱。放心大胆的干，好的爷
钱真多，花得好爽。假如在传了14代的上市公司，哥绝世美人中选，你会选哪个？当然美人了。夏桀有多喜欢美人呢？收购永世果时，眼看就要破城了，突然永世果送来美人莫喜。大王，还当啥收兵？然后他带着军队和美人连夜赶回家。回家后，他对美人更是百依百顺。大王，俺要防猴本。他咔咔就建了清宫瑶台，还附赠10000瓶美酒泳池，跟爱妃划船看表演。爱妃，你看。大王，俺还爱听丝绸的声音。猴本，他雇人每天撕烂丝绸逗莫喜笑。哈哈哈！大臣关龙峰实在看不下去，劝告夏桀：“大王这么做，企业会完蛋的。耍谁做呢？刚好杀了你，给美人煮煮酒，你也会遭报应的。”真好玩！报应来得飞快，商迅速崛起，创始人汤带头造反，干翻夏桀，替天行道，打死他个龟孙！最终在汤的包围下，夏桀和莫喜逃到南朝，最终病死在那。别选我，别选我！假如你爸有一家近3000年的企业，但继承人不是你，咋整？当年夏启就碰上这事儿。儿子，你也大了，该出去闯闯了。王位俺就让高阳叔叔来做，我看行。可是高阳还没转正，就领了盒饭，年仅106岁。大禹悲伤了2秒后，按照禅让的惯例，又提名了伯益。好好干，好的。大哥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好，大禹去世后，按照惯例，伯益要为他守丧3年。哎呀妈，我都等不及了。3年后，按照惯例，伯益也要客气一下。启，你是大禹的崽，王位还是你来吧。好累啊。大哥啊，你说的对，我们都支持启。这造孽呀！下不来台的伯益只能去岐山隐居。中华由此进入世袭制。很多年后，伯益的后裔里诞生了一个牛人秦始皇。哼，争了半天，天下不还是我们家的？乾隆怎么过冬天？那指定在坤宁宫暖阁里喝茶呀。建造暖阁要先在地下挖地沟，嘿啾，再铺上方砖。一头通到宫外火堂烧炭供暖，另一头通到室外排出有害气体。这里好暖呀！那外出咋整？别担心，我有貂皮帽子、黑狐皮大衣，保暖效果贼好。是的，昨天跟万岁爷钓鱼，除了万岁爷，4个太监冻死仨，手里再提一只九只手炉，嘿，能热到冒汗。万岁爷，我帮您拿会儿吧。一会儿不热了就给你拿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。当然最有效的方式还是吃火锅。快涮羊肉开整。万岁爷，我来试吃。下辈子我也要当皇帝。给我砍了。乾隆到底有多刚？史书中没有明确记载，也有可能事关不好意思直说。不过有一个线索，英国马格尔尼使团给乾隆祝寿后写道：“乾隆大概5英尺而愚蠢。”也就是说，乾隆大概1米6。镜下说：“当时我都82了。”是的，肯定缩水了。不过还有一个线索，博物馆里乾隆的龙袍长1米43，乾隆系上腰带后。还能盖住脚面，那他的身高大概在1米65左右。这还差不多。这个身高跟大臣站在一起，难免不自信。嗨，我不是有尊高鞋吗？鞋底高10厘米，加上帽子25厘米，看上去也有1米9的效果了。哈哈哈哈！皇上，你真威猛。为了显得高大，乾隆娶老婆也挑比自己矮的。这个就不必说了吧。据说古代最早接触巧克力的是康熙，有次他看到传教士在喝巧克力，个个红光满面，难道这就是西洋滋补神药？于是安排贺时亨搞来遵旨。
哎嘿，小宝贝儿，下辈子就靠你了。他用最好的原料赶制出150块顶级巧克力，还亲自试吃，写了1000多字的报告，加急送到京城。收到快递后，康熙急忙按教程把巧克力放进银壶，加水煮沸。尝了一口后，我虽然能吃苦，但这也太苦了。万岁爷，良药苦口，说不定报告里有惊喜。康熙仔细看了报告后发现，巧克力不是啥神药，就是普通饮料。最后只给贺世恒回了仨字，知道了。然后把巧克力打入冷宫。我的红白蛇没有满足了。康熙微服私访是真的吗？当然是假的。皇帝一天24小时都有人盯着，上厕所都要掐表。想偷偷出宫没门。再说陛下，陛下放着文武百官不管，丢下老婆孩子，带着几个太监出宫体验生活，那朝政不瘫痪了吗？大臣找谁汇报工作？而且你微服后，别人真当你是普通人。救命啊！大胆，光天化日竟敢。如果实在想出宫咋整，那就以官方名义组团出游。康熙就曾六下江南视察黄河，粉丝规模300人，到了乾隆场面就夸张的很，皇后妃子、阿哥王爷、御书太医、宫女侍卫，打底都要2-3千人的配置，每到一处当地就跟过年一样，官员都排着队送礼送美女，想都别想，万一遇到个杀父仇人的女儿，那不要了亲命。所以康熙微服私访，电视剧里看看就行了。乾隆的一天有多充实？凌晨4点就要起床洗漱，5点去坤宁宫给太后请安。早啊，早。6点吃完早餐，要到乾清宫读圣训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7点到10点跟大臣聊工作，和珅，今年税收如何？万岁爷，连年灾害，税全被我贪了。全被我免了。10点到下午1点在养心殿批奏折，1点到2点继续跟大臣聊工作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万岁爷威武，好诗。2点到4点吃过晚饭，继续批奏折。哎呀，累死朕了。5点到7点可以休息会，玩玩古董啥的。7点到8点要写诗练字，如果翻了牌就可以。如花，我来了。9点要准时睡觉。今天又是充实的一天。曹操到底有多高？三国时一尺大概23厘米，对照《三国演义》会发现，675寸有1.73米。张飞8尺有1.84米，关羽9尺，好家伙，足足2.07米。那个身高确实有点吓人，不过刘备的身高史书中是确定的，而刘备看关羽是仰视之，所以关羽身高至少在1.9米左右。到了曹操，身高7尺，只有1.61米。你叫我负天下人，休叫天下人负我。据说一次匈奴使者拜访曹操，曹操因为个子矮自卑，就让身材高大的谋士崔琰假扮自己，然后自己伪装成史官坐边上。会见结束后，曹操派人打听，我觉得魏王太有风度了，可是边上的那个史官才是真英雄。曹操觉得他很有眼光，不可小看，于是派人把他干掉。假如这辈子只能吃一种肉，牛、羊、猪、鸡，你会选哪一种？乾隆一定会带上家人，毫不犹豫选猪肉。他有多喜欢猪肉呢？据说他一顿饭就要用掉猪肉130斤、野猪肉25斤、排骨15根、猪膀胱8个、猪肘子3个、猪肚2个。哎呀妈，大唐刺身咋还不上呢？就连祭祀压轴大戏也是猪神猪，这猪要经过层层选拔才能进锅。谁进谁进。不过烹饪方法就糙得很，清水煮一下就好，连乾隆吃一口都会。好，还可以。然后转身就把剩下的全赏给大臣。谢皇上。过惯了好日子的大臣根本吃不下，勉强应付几口，活动结束后出宫就偷偷丢掉了。不过要是被发现了就会给我砍了。乾隆如何过除夕？除夕上午，乾隆要陪皇子皇孙们看他们放鞭炮踩碎，危险，请勿模仿。中午在保和殿跟外藩和大臣吃饭，在-15度的大风里尽情畅饮。下午在乾清宫跟皇后、嫔妃吃家宴，这顿就丰盛极了，有冷扇、热扇40道、9扇、茶扇20道、小食点心108道。
晚上去洪德店吃饺子，饺子中还要塞两枚铜钱，要想办法让乾隆吃到。万岁爷，请吃。嚯，有赏。凌晨去养心殿明窗开笔，一点到奉贤殿拜祖先，两点到乾清宫东午拜童子，两点半到乾清宫西午拜药王，三点四十去坤宁宫磕头，四点出宫拜满族神殿，五点回宫准备六点的朝贺。这过年太累了。跟乾隆聚餐的风险有多大？公元1785年，乾隆五世同堂搞了个千叟宴，500官、60岁以上者，大年初六都要到北京吃饭。因为这是好事 ，no， 年龄大，路途远，到了北京，很多人骨都没散架，也被冻得鼻青脸肿。当你坐上餐桌，会发现饭菜一上桌就凉透了。爱情，饭菜和胃口不？都是硬菜呀、啊。有些身体不好的，吃着吃着人就没了。No。爱情，今年高寿呀？过了今晚就100。Tomorrow。我这是怎么了？特殊时期，请勿聚众用餐。秦始皇如何高水平挖坑？关于焚书，我们聊下大秦帝国上市计划。可以放给你。乌鸦妈的定好了墓，终于弄到媳妇了。根本听不懂，我要废分封、刑郡县、书同文、车同轨，这引来六国老氏族的反对。我们要封地，誓死成为我们的文墨。秦始皇为人大度，深思熟虑决定，一把火烧了民间六国史书，六国臣服于大秦。看到这里，你一定会说暴君。其实秦始皇早就把六国史书和医学、农牧等诸子百家的书放进咸阳宫图书馆了。Very good。关于坑儒方士儒生投身求仙药失败携巨款潜逃，还四处散布谣言。秦始皇是给吗？秦无常常不发工资呀！秦始皇没有三世不老的命。于是460名方士被坑。朕最讨厌别人骗我。乾隆一顿饭要吃掉多少钱？108道菜，那是满汉全席。富二代乾隆我都轻易吃不到。日常一顿饭只有15到25道菜，但是品质嘛。栗腐芋头扣肉、米酒鸭、豆腐汤、糖燕窝、鹿筋炖肉、烧狍子肉等菜肴。这顿饭，要吃掉50两白银，50两，相当于今天30000。餐具也很讲究哟，有金羹匙、金匙子、金叉、金镶牙、筷子、银热锅、银胎绿、珐琅嵌、宝石霸碗等餐具。价格嘛，1亿、2亿。吃不完怎么办？剩菜会赏给大臣吃。如果饭菜不合口，也要微笑着吃完。千万不能挑食，不然。但是赏赐多了，剩菜就没价值了。于是御膳房把剩饭以皇帝之食的名义卖到宫外，卖相好的供应大饭店给有钱人吃，残羹冷炙就做成杂烩菜，便宜卖给老百姓，需要排队抢才能吃到哟。朱元璋过生日，外国人随什么礼？明朝初期时，有100多个附属国，为了让朱元璋罩着他们，这些小国年年都来进贡。其中最勤快的就是高丽。出发，思密达，万岁！这批海带、松子、人参和鲜芋，请笑纳，思密达，放那儿吧。去年送的还在仓库吃灰呢。大傻，把这批银票、丝罗和上等笔墨回给高丽，让他们开开眼。哎呀，我现在的眼睛就亮瞎了，思密达。见有利可图，高丽把朝贡提升到了1年3次。皇上，好个思密达！哎，怎么又来了？当然，也有些小国不听话，比如日本，不光在沿海捣乱，还驾船去打高丽，肃清大明，思密达。朱元璋及时送去了火药、硫磺等物资，高丽也靠着火器打退了倭寇。哎呀，服了，服了！后来，暴怒的朱元璋宣布，永远不允许日本来贡。秦始皇吃的有我们好吗？其实郑哥连炒菜都吃不上，日常早餐也就小米粥配点腌韭菜。你懂啥？原生奶才健康。不过午餐就丰盛很多，除了炖肉吃，还能变着法的吃烧烤。大傻，烧烤弄好了没？大王请看，这是繁殖，主做大火烤犬肉；这是智取，主做鹿肉烤串。最绝的是刨绝，要在珍珠肚里塞水果，然后裹泥上火烤，只有您这样霸气的人才配吃。可惜烧烤神器孜然和辣椒还没传进秦朝，原味烤肉吃的才地道，而且寡人还有酱。大王，这里有鱼酱、蚂蚁酱和兔酱，这兔酱我可是精选上等腊肉，切碎后掺入九曲和盐，放进瓮中密封，足足发酵了3个月呢。真香，有赏。当然，酒足饭饱后，
舒服。正哥也会喝点黄酒。啊，酒精度嘛，大概一度。寡人的生活你羡慕不？古代成功人士读什么书？比如清朝皇帝就特爱读《三国演义》，甚至让大臣拿来练兵。看这玩意儿能打赢财怪。舅舅，我听说努尔哈赤就做到了。铁子，这里面的桃园结义老感人了。还真是，你不觉着我就是刘备，你就是关羽吗？咱们结拜吧。从此蒙古200多年没有捣过乱，皇太极也从《三国演义》中找到灵感。呵，周瑜的反间计这么好用。你这样这样，舅舅这样这样。万岁震惊，袁崇焕竟暗通皇太极搞咱们。什么？来人加班把他剁了。蠢货。乾隆也爱读《三国演义》，他甚至让员工把它改成了戏。你见过有拿菜刀刮骨的吗？那应该拿手。快看看历史为什么从小令漫画中国史，恶补一下吧。哎呀，这书真不能。当秦始皇的偶像有多难？比如韩非子，就因为才华横溢成为秦始皇的偶像。这是哪位大神写的？能见他一面，寡人死也值了。这是我同学，那还不快给寡人请过来？恐怕不行，人家可是韩国公子，既然请不来，那就来硬的。郑哥直接给韩王下了战书，你快去跟粉丝见个面吧。于是韩非子来到秦国，结果一见面，郑哥发现偶像是个结巴。这肉真好吃，有啥想法都写下来。看到韩非子奋笔疾书，李斯坐不住了。他俩要是好上了，我的前途堪忧啊。大王，他可是韩国人，咱将来打韩国，你猜他会帮谁？啊，有道理啊。于是郑哥果断脱粉回踩，把韩非子送进了大牢。李斯还落井下石送来了毒酒。我要见明白，这就送你见阎王。跟汉武帝开玩笑有什么后果？比如东方朔出场就不一般，为了出人头地，他给汉武帝写了3000篇求职信，汉武帝用了俩月才读完。两个月后，废话真多，下基层待着吧。后来为了升职，东方朔忽悠一起喂马的侏儒，我听说陛下要把你们两个废物给剁了。舅舅，咱让陛下说理去。陛下我冤呐！你没事老造朕的谣干嘛？陛下，他俩落一块都没我高，但是我们工资却一样，你说我能吃饱吗？哈哈，是这个理啊，给你升职加薪。还有次汉武帝派人找不死药，当手下带着不死酒回来时，汉武帝刚要喝，趴了吧你，被东方朔抢走，他吨就给喝完了。你是不是找死？陛下，我要是真被你杀了，就证明这酒是假的，如果这酒是真的，你也杀不死我呀。是这个理啊。然后东方朔被赦免。各位观众，您得记住了，走自己的路，爱说谁说谁去。什么人能和乾隆做朋友？比如沈德潜，就因为诗写得好，和乾隆成了忘年交。好诗呀，我想到一个好创意，老沈帮我给这200首诗把把关。好嘞。这写的什么玩意儿，真丢人，我呸。甚至有时候乾隆还拿沈德潜的诗注上自己的名。我的诗。哎呀，老沈呀，这300首诗就算我写的，走着瞧。当然也有好处，沈德潜靠着写诗技能那是吃香的喝辣的，连生日乾隆都亲自给他过。为友谊干杯。干杯。可好景不长，97岁的沈德潜英年早逝，抛下了乾隆独自写诗。老沈呀，你这一走我可要断根了呀。万岁爷您快看，无耻，老沈竟敢把给我写的诗编入自己的诗集，这老东西根本没拿我当朋友。后来借着徐树奎事案，乾隆收回沈德潜的所有荣誉，还罢辞薛峰，连穆威都给怼倒了。为了省钱，道光有多拼，把衣服破了打补丁，肚子饿了就撒菜，还严禁大臣炫富。呵，咱们团队形象越来越统一了。是的，走的就是街头风。而道光对妃子更抠，能不花的绝不花。万岁爷，热死了，我想吃西瓜。西瓜多贵啊，喝凉水更解渴。当然，如果遇到皇后大寿，道光为了面子也会大宴群臣。外甥，等会儿放开吃，咱得把本儿吃回来。那必须呀。结果开饭后，每人发了一碗打卤面。来来，放开吃，管够。还没咱家佣人吃的好。虽然道光想着发点省钱，还是出现了漏洞。你这补丁花了多少钱补的？回万岁爷，3000银子呢。万岁爷您的呢？
五两。于是道光决定，爱妃们，爱妃们，宣布一个好消息，从今天起，你们每个人都要学缝补了。我谢谢你。为什么乾隆抄家会失败？比如有次乾隆派大臣陈辉祖去抄家，陈辉祖一到现场就气得牙痒痒，这小子竟然比我还有钱，舅舅把这笔钱送我府上，我要亲自过账。是万岁。陈辉祖钦点时把好东西揣兜里，把垃圾货混进去充数，还做了本假账交差。万岁爷，这就是你派我来的原因吧。结果百密一疏，审查官慎柱发现了问题，这小子竟然比我还有钱，我得往死里审。这叫珐琅浮素瓶。慎柱立马去举报，万岁爷有了金狐狸的宝贝。什么？阿贵，你去给我查清楚，你小子什么档次，敢贪万岁爷的宝贝？万岁爷他真的贪了，我一个子儿都没敢花呀。乾隆也不想折腾，打算把陈辉祖降职处理。谢万岁爷。结果大臣们集体反对，万岁爷他以前还贪了1000两呢，导致我在大清富豪榜上排名下降。最后陈辉祖被抄家后赐死。我是程小绿，关注我，跟我一起铲屎哟。